这对情侣前一秒还在你侬我侬，下一秒却因为谁吃西瓜尖的第一口打了起来。男人掏出一把钢锯，直接锯断了女人的胳膊，一边拉一边还嘿嘿笑。楼下一个杀手冷冷地盯着楼上，准备时刻干掉两人。原来女人已经结婚30年了，她的老公买通了一位杀手，想尽快杀死这对勾骨男女。只可惜杀手的动作有点慢，女人让阿三提前一步弄死了。就在阿三卸胳膊的时候，外面突然传来了一阵脚步声。阿三智商250，瞬间明白了怎么回事。他拿出手机，用慌张的语气拨打了报警电话，说杀人了，让警察赶紧过来。紧接着，杀手走进室内，却发现目标人物已经凉凉。咋回事儿？难道有人提前接单了？他刚要打电话跟客户确认一下，一群警察便火急火燎地冲了进来。完了，这下芭比 Q 了，跳进化粪池也洗不清了。就这样，一代传奇杀手被关进了五道沟监狱。进了牢房，男人一点也不消停。由于室友睡觉的时候磨牙打嗝，男人叫醒声音最大的胖子，直接用毛巾把胖子勒成了死胖子。事后，他把现场伪装成了自杀的样子，总算睡了个好觉。2年后，杀手听说富家女杀人魔又出来犯事了，这次他说啥都要出去，杀了那个陷害自己的小子。男人就这样大摇大摆地走出了监狱。原来韩国的牢房也实行年假制度，关押363天，外出休息3天。男人准备好好利用这3天假期解决掉画家。杀手阅读了大量资料，目击者刚泰成了他唯一的突破口。他先是绑架了刚泰的女儿，随后一刀捅死了刚泰的帮手。就这样，刚泰彻底服了，只要能保证女儿的安全，他什么都愿意去做。刚泰脱下自己的衣服，盖在了金钟罩的身上。此时他只剩下了22个小时的时间，根本不敢停下来。望着一家人的照片，男人坚定了决心。他将头发梳成大人模样，穿上一身帅气西装，开始寻找线索。根据杀手的调查，画家就住在这个小区。他是个极度自恋的人，杀完人很快就会搬走。临走前，画家会回忆一遍自己的杀人过往。两人刚聊到一半，邻居美术老师便走了过来。他说自己最近就要搬走了，一会儿他准备好好逛逛小区，重温一下这段美好回忆。起初刚泰并没有在意，可紧接着他想起了杀手的推理：画家、美术、杀人、回忆。难道美术老师就是富家女杀人案的真凶吗？这回刚泰终于开窍了。